呀，糟糕，怎么突然下暴雨了？赶紧把遮阳棚收起来。这种暴雨天气窝在室内真的太舒服了，尤其是这种轻奢上装、配置豪华的房车，进门口就是按摩椅以及欧翼外推窗。下雨天窝在这里，听听雨声，呼吸新鲜空气，也太舒服了吧！今天带你看一款来自于赛德的迷彩小飞机猎鹰 X 系列，车身采用了迷彩配色，搭配小头的流线型造型，可以让您瞬间在山林里隐形。基于一颗欧胜底盘，上蓝牌 C 罩可开，车身两侧的欧翼外推窗我真的是太喜欢了，可以让您更好的与大自然接界。大窗户闭合，上方还有小的外推窗，可以切换不同场景的使用需求。下方为长条式工具，坐在这儿钓钓鱼也很不错，渔具就放在下面。后方马桶配水箱、家电加水口以及生活储物箱，而且整车车窗采用了内嵌防窥式设计，私密性好。尾部倒车雷达、倒车影像、流媒体后视镜以及4路监控设备，下方还有拖车杠以及驻车支腿。户外厨房区除了有上方的欧翼外推窗，还有遮阳棚以及户外照明设备。下方动动板户外聚水取电口，双向使用的抽拉抽屉，下方还有高原版的柴油灶。室内的厨房吧台区，洗菜池、电磁炉、微波炉，侧面可移动式电源插座，这里还有冰袋、分体式冰箱，容积152升，而且有夜间模式，冰箱后方床铺的休息哦。上有空调，下有暖气，4季出行没有问题。前方的会客区采用了2张航空座椅，加上主副驾，此车可以荷载4人，支持按摩、加热、通风，腿部靠背可以一键式触控调节。前方桌子支持6项平移，侧面配有取电口以及车载音响系统。坐在这儿办公娱乐看风景，不用担心蚊虫，还配有超大纱网哦。前方的额头处还配有全景天窗，还可以躺在这里看星星、晒太阳。头顶上方储物格以及升降吊床，吊床下降，长2米，宽1米，承重500斤。侧面还有双层储物格。后方的后横床2.2米乘1.2米，3面环窗式设计，而且两侧全部配有充电口以及照明开关。上方还有丰富的储物柜以及小衣挂，顶部为10速的雨感双向换季扇，即便夜间睡觉拉起4边也不用担心通风问题。床下就是洗烘一体机，洗完澡衣服就扔到这里。夜间起夜也很方便，侧面配有吸塑一体式卫生间，空间超宽敞，可以同时容纳4个我，而且配置也很齐全。这台车给您配备了220升的清水、4升灰水、1000升锂电3千瓦电器，顶部还有560瓦的一个硬板太阳能。想要提现车还想优惠的，记得关注哦，拜拜。